太平歌词本身也是相声演员的基本功，说学逗唱的唱就是唱太平歌词。旧社会来说，相声演员都得会这个，不会太平歌词是件丢人的事情，人家都挣100，你挣75，因为你差一门功课。这个太平歌词来说呢比较简单，也没有伴奏的，也没有伴舞的，就是一个人拿着两块小竹片啊，我这是木头的，两块小板儿，敲着节奏，全凭肉嗓子唱，也没有别人帮忙，也没有伴舞的。我倒是试过，我找了10个俄罗斯的美女，穿一个小短裙在后边伴舞，观众很喜欢。前排站起一位指我，你躲开点啊！啊，他嫌我碍事啊。后来我们就不要这个了，还是一个人唱，旋律简单，唱好了不容易。过去来说一般都是跟地上啊撂地的时候唱这个啊，拿着白沙子撒着字儿，一字儿写出来一家房梁，唱什么写什么，挺简单，好听吗也未必多好听。当然了，有这么句话，茶吃后来咽，您听这头一句不见得好听，你往后听，听过10句8句之后，哎，逐渐的就好办了。这会儿你再想出去抽烟去，再想上厕所，你根本走不了，这腿都气直了啊！唱一段什么呢？唱一段传统的曲目《秦叔宝观阵》，这是说唐里边的一个片段。闲话少说，打板就唱，唱得不错吧？啊！听我这高腔啊，这高腔儿。隋炀帝舞刀行弑兄，弑父夺权理不通，他真凶屠嫂把伦理丧，七娘细妹把纲常二字一旁扔，许多的老忠良啊赐了王家，一位位退归林下隐蔽身形，在朝中出了一位宇文化及，还有那杨素老奸佞，小妃拐嫁在天心府，隋炀帝下扬州这个关琼花走一程，那平地里行船开了河路，他把那古字香油里变成，抓来了童男童女来拉纤，那一个个脱去了衣衫就露着身形，穿行在中途把这龙绳割断，也不论男女栽到了六平，因此上东吴瑞雪下没有雨，上天拆下了锁天蓬，这天蓬帅降生在山东郡，有群雄聚义福宝堂中，贾家楼36有曾结拜，此血为盟酒染红，那程咬金有通结果了黄冈，五花帮拷打老杨凌，因此上两家结下了仇恨，那秦叔宝两肋插刀就救过了宾朋，也是这位秦二爷身遭大难，在这沿海登州遇见了杨凌，靠山王摆下一座死门兜地锁子八卦连环阵，他要我害秦琼的命惨生，秦二爷好比是满手尖儿，为了哥里七层啊外八层不透风，头层兵藤子枪枪趁着鸭子嘴，二层兵拧着眉呀、啊、瞪着眼插着腰点火绳，三层兵巨石腾
他一手穿死层啊马步儿啊怀抱着短刀逞英雄，关东方青铜刀大砍刀刀光偃月，关南方八冷吹呀、啊、沈金吹呀、啊、锤死六星，关西方铁炉枪两银枪枪死斩杆，关北方啊五谷叉呀托天叉布满了蛟龙，关东方青龙锯像衬着花瓣豹，关南方赤兔马像衬着马套红，关西方啊雪是白像衬着波龙的马，关北方啊乌骓马像衬着马乌龙，关东方嫁一母绿旗招展，关南方顶顶火红旗遮蒙，关西方啊更信金波旗塔如同雪金，关北方啊人魁水呀早教琴呀莫不得展称，关中央乌鸡土龙旗高挑带着吊斗站立着一兵丁，手拿令旗滴溜溜溜转在疆场调动百万兵，那青二爷看罢了多一回，翻身下了马能行，眼望山东落下了泪，养儿老娘哭叫几声，人家养儿都放北老，您了人家养儿这个竹篮打水落了长空，我是实指望孩儿我做高官增光越足不了我想，半路途中遇见险情，靠山王摆下一座死门兜底锁子八卦连环阵，他要害孩儿的命贪生，磕一个头来我算尽了孝，磕两个头来我算尽了忠，那亲二爷连磕了头三个也算尽孝也算尽忠，磕罢了头他是忙站起眼望黄标把话明，你今天驼顶我闯得出正东正西东南东北西南西北刀枪剑戟斧钺钩叉镋棍射棒鞭锏锤抓拐子六行四门兜底锁子八卦连环阵，疆场以上的立了大功，你今天驼顶我闯不出正东正西东南东北西南西北刀枪剑戟斧钺钩叉镋棍射棒鞭锏锤抓拐子六行四门兜底锁子八卦连环阵，疆场以上也活不成，这匹马啊懂得人言善听手语，会会大叫两三声，亲二爷马上高端喝骂了声，则死你叫杨凌，来来来你与秦某我剪对棒，战不过秦某就不算英雄，我一言唱不紧着秦琼管阵，我是愿诸位俱家欢乐是福寿康宁。